嗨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黑桥。今天呢，我要来拍钓鱼发烧友。然而，这顾名思义就是一个钓鱼的游戏。最近越来越热了，要记得多喝水。至于为什么这么久没拍片嘛？因为最近早上去医院，下午去那个看养，下午做一些自己的事，这样子就有一些没有时间，所以呢，我就想说空闲的时候才这样，嘿。这里面也是有成就的。Yes，哈哈嘿，哈哈嘿。好，不用，拜拜。看这个就知道，我以前有玩过。等一下，我先来开个箱吧。不知道大家那个。离我好，妈的！必胜，新鲜必胜！好，我先来看一下。我先用一下个人的东西。好，好香！好，就是你。为什么？查看水族箱，哦哈哈嘿，都好嘞，乖乖，超瘦，只剩下2只21了，查看，合同。我先把那边的 boss 移来这，移到其他水族箱，移动。这样的话我就有更多空间。好了，走吧，今天我来钓个3次。水族笔耶，来体验喽！耶，好嘞！没关系。好，第1条。这个鱼在已经在玩滑过。
对了，不知道玫瑰后第三个字是什么，所以我先练习。要是有观众知道的话，在下面告诉我。不知道。咦？怎么了？好，第二条。可以。这个游戏大家应该看过，都知道。是怎么玩的吧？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就来约钓吧，哈哈！哇！来条大鱼嘛，爆血而已啊！别动！别多理用。好像没多。可以去那边挡啊，这个。咦，我昨天比赛要断无珠，你都不给我，现在才给我，就放进去。好，那么今天就这样，我们就钓鱼完喽。